嚣张的鳄鱼趁母河马不在身边，便捕猎了小河马。鳄鱼的举动无疑是厕所里找屎，等会它将会自己的行为付出生命代价。母河马回来的时候，发现小河马已被鳄鱼给吃掉，这让母河马的暴脾气上来了。鳄鱼察觉到不对劲，它赶紧逃回了池塘。河马可是它招惹不起的存在。母河马赶紧呼叫同伴，将鳄鱼给包围住。同时，一群河马上来，这让鳄鱼无路可逃。鳄鱼这才意识到大难临头。河马追上鳄鱼后，便撕咬鳄鱼。河马的咬合力比雄狮还强，因此每一口都让鳄鱼听到骨头碎的声音，这让鳄鱼发出了杀猪般的叫声。河马都在轮流上去撕咬，这下鳄鱼想不变成皮鞋都难了。